询答时间30分钟。好，对不起，没有跟院长鞠躬。谢谢苏院长，有请我们张院长。张院长，吴院长，院长辛苦了，我们所有内阁的副会长官大家辛苦。我想台湾身为一个医疗资源丰沛的国家，可是今天报纸斗大的害人的标题。现在的流感疫情来得快又猛，我们的疫情已经达到5年同期的新高，发生的重症的病症，甚至单周的死亡人数也已经是同期的新高。今天的报纸的 title 竟然卫福部摆烂不调度，叶克膜根本调不到，放任各个医院各自为政，各地的医疗院所包括应变的医院大家都急需支援。我想请教院长，您对于媒体这样的报道，甚至内容里头我们的卫福部的发言人居然还说这个涉及各医院的这个机具设备，我们也不宜事先去探知到底够不够用，有几部，所以如果各个医院调度有困难，再来找卫福部来介入协调。请问院长，你同意你接受我们卫福部的同仁是这样的摆烂，这样的冷处理，这样的一副事不关己的姿态吗？实际状况应该不是这个样子哈，请蒋部长说明一下。不是这样吗？我跟委员，我想先请教部长，你们有没有同整掌握全台湾各医疗院所、医学中心目前的具备叶克膜的机具的医院是多少？然后有量数是多少？是，跟委员报告，我们总共全国大概有129。这个部的这个129部分布在哪些医院？各自多少有掌握吗？非常多的医院呢、包括北中南的医院，我这边有一个列表哈。好，您的列表事后提供。是，但您在答询台上的回复是已经掌握，明确掌握各个医院所有所属的机具设备。是我们有这些数字。那既然已经有，就可以介入调度啊。是我们现在已经介入调度了。现在是何时？今天吗？没有，报载的新闻出来了，才开始被动的回应吗？我们昨天就开始。所以是昨天才开始咯？不是，叶克膜的事情哦，我先跟委员报告，叶克膜它要调度，它不是一个机器而已。第一个人病人如果需要叶克膜，当然是它不是。所以当我们预知我们的流感的病症的疫情如此严厉的此刻，怎么会是到昨天开始来做？这当然会有困难，当然涉及全体医疗资源的分配，当然涉及如何不让叶克膜的机具全数来挪用这个流感的急重症，而去排挤了其他的病况的需求，我都同意。可是这是非常容易简单的 ABC， 你早该在流感疫情爆发甚至来得快又猛的这个期程里头启动一个应变统筹的机制。叶克膜的调动我刚刚要跟委员说，就是因为困难才需要你们基于中央的高位来启动，我们积极在处理，它需要整个不只是机，包括人都要进去，没有错，一起来。所以涉及机具还涉及人，你就更不能放任各个医院各自为政，需要的时候调不到的时候，医院再彼此去联系。
我们您知道吗？我们连台大都不够用，高雄长庚、台北马街都还需要去外面的医院自行去商界。我们都已经去主动，已经是什么时候？就如您所说，昨天到今天开始。这个、部长是人命关天，是没有错。人命关天，就算是没有未雨绸缪在前，现在要即刻拨破网。你们现在部长在这里承诺，已经由卫福部启动全台湾各医院有关于我们叶克膜机具，包括人力的调度的一个机制。我已经交代我们医师社团已经开始主动在做这个事情了。好，即刻拨破网。当然，我非常遗憾，这个已经开始动作是昨天开始。我们的流感爆发了多久？我们不要浪费时间在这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遗憾。好，谢谢您。来准备我的质询的 PowerPoint， 蒋部长您可以请回，谢谢。我们请文化部的洪部长，谢谢。院长。您最近在整个看守内阁的期间，那表现确实还不错。谢谢。昨天的周刊报道，甚至把您列为国民党的蔡英文，甚至也把您跟柯文哲市长高人气的台北市柯P市长摆在一起，预测您有可能是未来被国民党相中来出征台北市长的人选，您刚摇头了，回应一下。今天到院里面之前，在媒体那边我也讲了，我520之后有我自己的规划，这个规划绝对跟政治没有关系，绝对跟政治没有关系。但是人生总是有很多的意外嘛。当初您在业界，您思考过可能会到政治，到当到今天的位置吗？四年前我入阁，那个是我自愿的，然后我当时也期待就是做满四年，这个经验一下，但是没有在后面的规划。是院长，当媒体针对这个发烧议题也去请教柯P的时候，他拿出他惯有的一概回答，也就是没有人知道你明天的早餐要吃什么。其实我想告诉柯P，如果你想让明天拥有元气满满的一天，你是可以提早准备明天早餐吃什么。没错，我回应媒体是说我很清楚我明天早上的早餐是什么。哦，那你跟我的想法一样。那你明天要吃什么？汉堡配咖啡。然后我也很清楚我520以后不会做什么。好，不管未来的人生规划是什么，只要您在看守的期间扮演好，世界扮演好您的角色，事实上我认为好的人才就为国家所用。那我今天要质询的议题是，我期许在场所有的官员，我们如果能够保持一个更进步的一个思维，更开阔的胸襟来看待发生在任何时刻，发生在我们这个岛屿这片土地上的社会事件，用更进步的思维跟宽广的胸襟，然后用历史的高度来记忆它。我不要讲评价，我们可以来记忆这个土地发生的事情。我们能做的事情其实非常多。首先，我的破题就是，以艺术、以创作、以策展来记录社会冲突、公民运动，国际都可以，台湾能不能？来，下一页。我首先给您看看国际案例，这有一段非常知名的话，这是一个美国质疑工会的领袖，也就是社会抗议事件的领导者 Nicholas Klein 1914年的名言。他说，最初他们忽略你，甚至嘲弄你，也会攻击你，甚至要把你烧了，把你毁了，但是总有一天他们会立碑立牌来彰显你的奉献，来纪念你的付出。这样一段话，来下一页，就放在英国伦敦 Victoria and Albert Museum V&A Museum 的
2014年的一个国际策展的这个大门。洪部长，你身为文化主管机关 V&A Museum， 您应该不陌生吧？对，看起来很陌生是吗？对对，这个事实上我们都我在经常在接触哈，都是经常在接触。那您知不知道他2014年有这样一个非常进步的策展？那么事实上就是我在工作的事情上，这个一直是在鼓励这方面。很好，我们来看看您如何鼓励。这个 V&A Museum 在两年前策的这个展，展出了从1970年代起全球30几个国家的社会改革运动具指标性的99件抗争道具，包括创作品。为什么是99件？因为他不要让它到100件，他要让它永远是一个 endless 继续的这个过程，这是一个艺术的手法。他展出的展件涵盖全球的各类的社会抗争的事件，反核、反战、环保、学生议题、同志议题、性别运动等等都有，包括美国的占领华尔街运动，包括阿拉伯之春，包括香港的占中运动，都有把相关的在整个社会事件里头创作的艺术家在地创作，甚至是参与者他们手作的一些标语文宣都收纳在这个展当中，收纳在这个展当中。但是非常遗憾，没有来自台湾的任何一个抗争的物件，而台湾是华人世界民主最为典范的一个国家。来，我们看下一页，我问院长导览一下，这当中包括一个2012在巴塞隆纳罢工使用的这个充气的这个大型的充气物品，这有利于抗争者阻绝他跟警察之间，会形成一个缓冲跟保护。右手边的照片呢，是2012年占领伦敦证交所的这个运动里头所有的标语创作品。来，下一页，这里还包括左上角那个是1989年澳洲反破坏森林示威活动所发明的一个 lock on device， 这个器具是让这些抗争者挂在你的前手，你可以咀嚼，让抗争者可以串在一起，不让警察轻易的扛走。看左下角这个2011年占领华尔街运动，在旧金山也有人发起了一个支援的艺术创作，也就是在美钞上去印制了为什么占领华尔街运动的始末，借由钞票的流传，那让更多人知道这个运动的意义。右手边那个是一个智利的创作， Donde están nuestros hijos， 这是西班牙文，我们的孩子在哪里。母亲用编织把智利警察国家这样的秘密警察高压统治的不满、压迫、恐惧都在这个织品当中去呈现。下一页，而这个展当中甚至把非常多的抗争道具 DIY 的来提供给乐听者，包括如何你用保特瓶来自制成为一个防警方发射这个对你喷这个催泪瓦斯的时候的面具，包括你如何用书本来自制抗爆的盾牌等等，非常多元的展览。下一页，所以院长，我想要跟您分享，我也期待得到您正面回应的是，就在这个场域，现在您站的位置，两年前，再过2个礼拜，3月18号，318的太阳花学运，就是2周年的纪念。院长，您个人怎么评价318学运？那个时候您任职于，应该刚到院，科技部长。刚上任科技部长不久吧，我印象是这样。您如何评价这个台湾的公民抗争事件？我想这是一个历史上值得记载的一个算是不能说学生，但是年轻人的一个运动。台湾的公民的运动，它开启了台湾的更多公民参与政治跟公共政策的开端，它也让非常多的不合理的法案、不合理的政策
能够经由这样运动的催生，今天我们这个会期就要审议的两岸监督条例，这就是这个运动引发的。甚至我们很多的立委同仁都来自于太阳花学运。我要说的是，就在这个场域，来，我们看下一页。同样的，学生以他的创作，以他的思维，以标语的方式，以海报的方式，以讽刺的手法，或是以幽默的手法，都创作了很多他们当下在这个事件体验台湾社会不公不义、政府黑箱的那个过程当中，他们用创作品来记录，这些都是展件。那个时候院长您没有到立法院周边去感受一下那个气氛？没有，我有经过。您的感受是什么？周边其实人也蛮多的，物资也蛮多的。其实，在济南路上还有个战地厨房，战地厨房的煮饭的锅子现在被保存，非常多的义务律师的法袍现在被保存，包括医护室的听诊器现在被保存。下一页，这些都是学生创作的物件，包括非常多的艺术家。那个时候，我几乎我们在台北市议会，每天议员都会排班来这里守护孩子、守护学生，我都看到第一线直击了这些非常有意义的艺术创作。下一页，这个是画作。下一页，包括还有文字的创作。徐悔之是台湾当代非常知名的一个诗人，他也写了《青春挪煞》《太阳花》这样子的诗歌。下一页，现在318学运过后，我非常感谢中研院、十余所、社会所等等研究员主动出面来抢救这些珍贵的历史物件，而经过两年的努力，已经完成了数位典藏，已经都完成了，档案大小达2TB，而也预计希望能在今年的7月底顺利将这些由中研院来代管收藏的这些展件能够全数移交到台南的国立台湾历史博物馆来保存。但是很遗憾，策展是重要的，如何把这些的物件原汁原味的呈现在国人面前，借由这样子的策展、这样子的展示，达到一个教育的意义、历史记忆的高度，策展目前没有下文。而本席在担任台北市议员期间，太阳花发生之后，我随即向郝龙斌市长要求台北市协力来典藏策展这样子的一个要求，但是郝龙斌悍然拒绝，他认为这涉及政治的高度敏感，但是郝龙斌错了。柯文哲上任之后，我向柯文哲重提这件事，得到柯文哲市长的正面回应，他也责成文化局来协力。但我说策展目前仍无下文，其实我也是要 argue 柯P啦，目前因为经费的问题，文化局也不够积极，让这个策展仍然没有办法推动。而这些中研院十余所的研究员们心急如焚，他们非常期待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展示，有这样的一个文化有意义的文化事件能够在古人面前。来，下一页，我很快速的让您看占领华尔街事件，也同样有很多的艺术作品的创作。下一页，而布鲁克林的艺术家联盟甚至把占领华尔街事件的很多艺术创作来出版成一个画册。下一页，而这个画册还有这些展件被纽约知名的当代艺术馆 MoMA 所收藏，积极的要推动策展展示在全球人的面前。下一页，德国抗议斯图加特的车站的这样一个重要的社会抗争事件，同样的，来，院长您流感吗？没有，还好，请保重。是抗议斯图加特的一个车站的一个事件，大家反对破坏生态，反对破坏古迹而发起的这个抗争事件，同样有非常多的巨幅创作，甚至有超过3500个作品，形成一面长达140公尺的控诉墙，文化界称它为户外美术馆。下一页，这些都是展件。下一页，这些都是当时的创作。下一页，
而斯图加特 21 这个社会抗争事件的这些展件，也在2011年，就是事件发生的隔年，正式的在德国斯图加特的巴登福腾堡邦利历史博物馆来展出。国际的案例都有，这取决于我们的当权者，我们的当位者有没有这样的胸襟，这样的高度。我要说，在台湾是华人世界的民主典范，而太阳花事件、太阳花学运，又造成台湾历史公民参与社会改革非常大的动力。最后，我的建议，希望你们能够展现你们的高度，看守内阁可以做事，可以做值得后人来张扬的事，值得去采取进步的作为，来记忆这片土地上发生的重要事件。我们能不能够由文化部来出面协助协力，不管是台北市政府要参与策展，或是由文化部来主导协助中研院的这些研究员们顺利的将这些展件做一个通盘的整理，以一个展览的方式，而空间非常多可以选择，甚至在充满着转型正义代表的中正纪念堂的展厅都可以被选择。院长，您个人认为呢？那个台南您刚才提到的历史博物馆没有在策展这个事情，我刚刚也请教过他们，目前在收藏，但策展还是需要国家来协助。博物馆本身收藏跟策展都可以做。那318现在已经事过境迁，当时是一个政治事件，现在回头来看，已经318所导致的一些发展已经都定型了，所以现在回头来看，应该是比较倾向用历史事件来看。所以您个人肯认也同意用艺术来记录，然后我们国家、我们中央文化部来协力，来促成这样的艺术美事，来促成这样的一个社会运动，用艺术创作来重新定义，重新让世人来，不要讲缅怀，来回忆这个过程，进而在当中得到新的启发。您同意这个方向？我想策展本身牵涉到场地跟经费，这个等一下再请文化部去处理，但是我觉得方向上您同意。我觉得现在我们没有什么道理用政治的理由来阻碍这个策展。很好，很好，这就是您的高度。我们不要用意识形态，用政治的争议来定位一个艺术的创作展。但是策展有策展的实务的这个。好，没有问题。您方向同意，那部长您愿意来协力？对，很抱歉，我是刚刚才晓得七月份要办这个事。那我如果七月没有要办，七月只是要把这些展件。我给您报告，这个事情我一定支持。好，那如果办策展的话，我想我们会把它的。我们所管的文化馆所非常多，我们有非常多专业的策展人员。我们会把它的高度拉到像贝克吉登斯所提的反身式的民主。很好，这一个概念来。很好，那所以那我期待，希望你们来积极的来协助这些中研院的研究员，是不是能够文化部一个月内去包括跟中研院的这些工作同仁，包括台北市政府文化局来做一个磋商，给本席一个进一步的规划，好吗？台湾历史博物馆啊，好，那么来做这方面多方的磋商，好，谢谢。但是我要跟委员报告，因为他已经不是一个现在的政治事件，所以期待将来展览的内容是以文化跟历史的角度为重。当然所有展件的内容，就像我刚刚跟您秀出来的 V&A Museum， 它不会去为每一个物件去注解，而是让所有的乐听者第一线，他经由看到这个艺术品，他会有自己的发想、自己的心思。我的意思就是说，这就是一个艺术的意义。好，这个展览纯粹是陈述当时的状况跟事实，而不要去衍生一些。我想院长您也不用过滤，我们非常多的专业策展人员可以协力这个部分。谢谢您的正面回应，那我会监督一个月内，我要看到你们跟相关单位的一个初步的协调。好，谢部长。来做这方面的进行。好，谢部长。我看我下一个 PowerPoint， 来，部长请回。我们请国防部的高部长。来，请高部长。好，时间有限呢，我快速的讲重点。国防大学的傅新刚校地，校地释出是铁板一块，永远没得谈吗？下一页。下一页，
这个照片，我跟院长报告，我今天特别拿了这些简报、大海报，是在去年的12月28号，我在立法院国防委员会的招委黄伟哲，他陪同邀集了台北市柯文哲市长以及台北市议会民进党团，到国防大学的政治作战学院，也就在北投的复兴岗，希望能够去会刊和国防部来讨论这个校地使用以及与市府后续合作的可能性。可是那一天很遗憾，寒流非常冷，我们的国防部，我们的国防大学，什么样的待客之道您知道吗？院长拒绝让所有的委员议员包括柯文哲市长入内视察。鲍委我要解释，入内视察，我今天部长跟选举无关，跟选举无关，今天没有关系，新民意已经产生，我把当天的一些简报内容借由这个机会呈现在院长面前，也呈现在部长面前，因为显然您当天也没有现场来聆听台北市都发局的对于这片土地使用的想象。我要说的是，国防部，我们的政府不应该拒人于千里之外，而这个人不管他的党派是什么，不应该拒社会社区于一个高墙。任何的公共政策总要讨论，总要对话。下一页，基本资料我不多说，我重点讲。院长，40公顷的复兴岗政治作战学院的用地，常住的学生师生1000人，非常的低度利用。下一页，我们在国防大学复兴岗校区的每一个师生平均可以用的校地比，是一个人可以用121坪，400平方米。我们相对应于台北市各级学校每个学生可以使用的校地空间，政治作战学院复兴岗校区的师生是别人的20倍。下一页，这个校区有多大？16个地堡，5.6个空总，6.2个广慈博爱院，这些都是非常珍贵的土地，台北市政府努力的想找出未来的新想象、新可能。下一页，它的优势非常多，基地大、完整，利于大规模的建设计划，利于打造一个 TOD 的大众运输导向的紧密城市，可以平衡都市发展，带动边陲区的一个建设。当然它周边有非常丰沛的医疗资源及观光资源。下一页，这个是它的 location。 下一页，我简要的讲，院长，台北市政府的提案没有要全拿，没有要全吃，我们希望能够跟国防部共赢双赢来协商，如果能够40公顷释出1/2的土地，而台北市政府的方案是什么？保留国防大学的功能，可以纳入公共住宅，可以创造一个国家级的老人医学研发中心，智慧型的长照实验基地，当然可以规划大规模的公园绿地，结合最新时代需求的都市防灾准备基地。下一页，我让您看一下，这是初步台北市政府的规划，它的土地使用没有要求国防大学迁出搬空，而是建议你们朝更高度利用的方式来思考协力地方的精建计划。下一页，具体的协力方式，我知道部长你怕什么？你怕你们的营改基金，你怕你们的收益。报告委员，我们没有怕什么，我们是部长，你没有怕什么？为什么拒绝跟社区、跟市政府对话呢？报告委员，你要让我讲，我就来讲。我现在我的看法，那您知道市政府的完整规划是多么符合地方的经建需求，台北市的都市发展的需求吗？他的规划我不予置评的，当然他有他很好的规划。不予置评是什么？你没有加进入了解，你就不予置评。我先跟部长委员报告，你容我先说完，很快速。非常多的合作方式，容积调派是一种选择，先建后拆是一种选择，中央地方协力变更为特定专用区，
采 OT 或 BOT 的方式引进民间资源。换言之，台北市政府都愿意在不伤及国防部的权益之下，找出共荣双赢的可能。下一页，它的效益非常大。我们保留了国防大学今时的使用土地，继续在这里跟北投人社区在一起。来，下面，这都符合你们的国家施政方针。下一页，这是国防部自己的施政方针说的，要强化国军营管管理，满足地方经建需求，去检讨低度利用的土地。下一页，监察院也对你们提出调查报告，说应该将闲置或低度利用的土地配合重大施政来释出。下一页，非常多的地方县市政府合作的经验都有不同的方式。我今天要说的是，不要拒人于千里之外，我们跟台北市政府建立一个协调的窗口，什么方式都可以谈。有困难吗？报告委员。好，好，谢谢吴委员的咨询，谢谢张院长，报告院会。